加油。这狗真的不能要了，和这个西红柿去玩了水，玩水以后呢又要在沙上面滚。小熊干他，反正也搞脏了，今天一定要打赢，打不赢的话不跟你洗澡了啊。今天小熊终于扳回来一局。你要是今天打输了，我是不会跟你洗澡的啊！哎呀，厉害，小熊，好厉害，好乖，快！今天打赢了，奖励鸡腿，还有洗澡。打输了就给我吃狗粮。哎呀，小优真棒，好乖，小熊，对，他天天欺负你是吧？今天一定要打赢啊！还打鸡眼了吗，小熊？回去吧，走吧，不想回家了啊！今天啊，你不回家，我回家呀！你看你脏死了，走，回家走，幸福的回家了。这狗不能要了啊！哎，熊子，你不回家吗？你又来了。